您瞧瞧谁来了？格格，玉林，玉林，我不要你死，我不要你死。你不要我死，我就能不死吗？玉林，哎，黄姑啊。 哎呀，您有什么话就赶快说吧。哎呀，这个春宵一刻值千金呐。哦，大总管，谢谢你。格格，你这是何苦呢？为什么你就不能让我安心的走呢？哎呦，玉林法师啊，这黄姑对您可真是一片真心啊。这次她冒着杀头的危险，冒充太监混进来的。阿弥陀佛。 玉林，吃点东西吧。玉林法师，这个您放心好了，这个斋饭啊，是绝对没有毒的，这个黄姑都亲自尝过了。贫僧不饿，你们走吧。玉林法师，您就让这个黄姑陪您一夜吧。 你就不能让我走得无牵无挂吗？可是我不甘心啊！出家人早就将生死置之度外了，只要死得心安，死得无愧，生跟死又有什么分别呢？到这个时候，你还说这种话？ 你到底有没有为我想过，格格？你不要哭，你哭的我心里好乱。好，我不哭，我不哭。大总管，黄姑，什么事儿？你先回去吧。那，奴才告退。 你就在这守着，扎。贵公公。 刚才你们来这儿的时候，还有一位公公呢，正在里面。你说老实话，那位公公是不是格格装扮的？说，是不是？ 吃点东西，我不饿。我也不饿，我们谈谈吧。我还记得。 第一次在崇恩寺见到你的时候，你在大殿上点灯。从那天起，就一连串发生这么多事情。可是每一次都能逢凶化吉，没有想到。 硬是躲不过，都是我害了你。不然这会儿，你应该好好的在崇恩寺当你的香灯师。不能这么说，或许。
是我的业障太深了，才给格格带了这么多麻烦。我是心甘情愿的，玉玲。如果真的有来生， 你还会选择出家吗？因果轮回都有定数，来生是什么，谁也不敢讲。不过，什么？如果真有来生，我会从头再来， 度尽天下苍生，玉林，前世的因缘，今生害苦了你我，我实在不是有意的。我知道。糟了，糟了！ 玉兰师傅，什么事啊？水，水，什么水啊？玉兰师傅，到底是什么水啊？不好的水，不好的水！玉林，你怎么了？你究竟怎么了？ 是不是病了？我去叫雨兰师傅他们，他们在外面啊。玉林，玉林，你怎么了？玉林，我好难受。玉林，你干什么？你不要这样子，你不要这样子，玉林。玉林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是不是中毒了？啊！ 不要管我，快走！好，不要让我毁了你，快走，快走！我走，我走。玉林，你到底怎么了嘛？玉林，你到底怎么了啦？启禀皇上，要不要奴才陪您 到玉林师傅的行馆看看？为什么要去？奴才要不要伺候皇上安寝吧？嗯。啊！不要，玉林！哥哥，不要这样子！玉林，你放开我！哥哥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哥哥，啊！怎么出事了？啊！来人呐！ 哥哥，玉兰师傅，你快叫玉林，玉林中毒了！玉林师傅，玉林师傅，玉林师傅，怎么了？玉林师傅，快抓住他！玉林师傅，放手！玉林师傅，快抓住他！玉林师傅，把我绑起来！ 绑起来！水师傅，水，把他按到水里面去。水师，水师，快点！来，快！来，来，来！玉林，玉林师傅，快点！拿好啊！阿弥陀佛。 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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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佛。
这水，这茶他喝了没有？啊，对，他喝了茶。这茶，这水出了问题呀！啊，月圆师傅，你刚才不是说不好的水吗？对呀，这茶，有人在里边下了药了。出我所料，早就上了牙床。哼，还喝了真不少哎。喝了我这药啊，我保证你们乐死。谁说我乐死来着？这大总管啊，现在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你们是不是设计好了要陷害我？没关系，我可以向皇上禀报，我皇上会替我做主的。不必了。万岁爷吉祥。吴亮府，那是不是亲眼看到亲耳听到？朕还不相信你对朕是如此的忠心耿耿啊！万岁爷，这奴才是这个大总管。这壶茶里头是怎么回事啊？那壶茶，没有什么事儿啊。我再问你，你在这茶里下了什么药啊？这，我，哎呀，茶里面会下什么药呢？好，这是什么？啊，我已经查清楚，这包药就是你下的。这不可能的。来人呐，要他把桌上的茶喝下去。万岁爷饶命啊。万岁爷喝下去。万岁爷，奴才该死，奴才知罪了。大总管，皇上要你喝你就喝下去。万岁爷，求求万岁爷，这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！阿弥陀佛，皇上，他已经认罪了，你就饶了他吧。吴亮府，在在，玉林师傅为你求情，朕就免了你喝药之苦。是。国恩，臣在。这件事情就交由你处理了。遵旨。来人呐，扎，将吴亮府押入大牢。听候处置。万岁爷饶命！万岁爷饶命！万岁爷饶命！万岁爷饶命啊！走吧。万岁爷饶命啊！饶命啊！万岁爷饶命啊！万岁爷饶命啊！玉林师傅，为了要查出吴良府的种种罪行，这阵子是委屈你了。善哉善哉。只要能查出真凶，还大家一个清白，贫僧受点皮肉之苦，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大和尚慈悲为怀，朕应该跟你道歉。阿弥陀佛。皇上，那玉林他……玉林师父本来就没罪啊，还用得着赦免吗？皇上，臣妹的意思是……哦，国师大典照常举行啊。啊，玉林还是要当国师啊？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！挖你个头啦！我个头！昨日儿臣言语冒犯，望皇额娘息怒。起来吧，谢母后。能够除去你的心腹大患，咱们即使受点委屈，倒也是无所谓了。不过以后这种把戏可不能再玩了。儿臣遵旨。
皇母皇太后玉林还在外头候旨呢。哦，快宣呐。遵旨。玉林要不是个出家人，他们还真是一对儿呢。相国恩也不错。皇娘，您笑什么？真儿差点做了你的皇后，这件事情以后再说给你听。阿弥陀佛，贫僧特来感谢皇太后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倒是玉林法师让你受苦了。谢皇太后。好了，现在总算是雨过天晴了。哎，四月初八的国师大典还要不要举行啊？皇娘，今天早朝已正式交礼司部去筹备，四月初八仍照常举行。嗯。谢皇上。众大臣参见国师。参见国师。阿弥陀佛。气了，玉林都已经当了国师了，女孩子家嘛，终归是要嫁人的。娘，为什么女儿就不能陪您一辈子呢？哎，傻孩子，你要是有个好归宿，玉林也能安心呐。你总不能让她一辈子为你担忧吧？哇，哥哥，你看，好漂亮啊！恭喜你了。你真的希望我嫁人？贫僧祝福格格永远幸福。格格都准备好了，我帮你带凤冠哦，向大人马上就来接你了。哦，哥哥玉林，我这是为你嫁的。对，恭喜恭喜，谢谢大人，谢谢。玉林师父。来来来，启禀王爷，新郎官到了。哎，新郎官到了，是到了，请。王爷，恭喜恭喜，谢谢各位大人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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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多谢纪尔大人做媒。哎呀，哪里，
我这个媒人是现成的媒人呐、啊，真正的媒人是你的老岳丈啊。多谢王爷。多谢老岳丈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王爷，福晋。嗯，什么事儿？公主不见了。啊？还留了一封信呢，您看。国恩啊，是给你的。抱歉，不得已出此下策，但却是我唯一可走的路。不过，我仍然坚守对你的承诺。今生若要嫁人，非君不嫁。或是周而复始的虚妄而已。玉玲悟出了这个道理，以她的大智慧，毅然地由红尘俗世的烦恼中挣脱了出来，将她的爱化为大爱，为解除众生的疾苦而献身。她的路将是遥远而漫长，但是那正是同源众志、大慈大悲的菩萨道。玉玲过世是清朝处理帝王和全国民众的老死，现在以电视剧名传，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方正社会人情，增加人讲道德气氛。